张礼谦跟徐天爱要结婚。张礼谦，你这个花心渣男，跑到我们校村来踩我们老街，现在又要亲我们嫂子。哇，没事吧？你是无辜的，不怪你。我有话想跟你说，你可以确定自己的心到底在谁身上。周一到周五晚间九点，华视罗琳雅塑身衣被裁闯天关。